家下午好，欢迎收看《黄金年华之斗歌竞艺》。非常的开心看到这么多的朋友啊，那其实呢，这么有活力的人一定都是身体健康的人，这样子呢才会充满精力。是，而且要均衡的饮食啊，高素质的这个睡眠，然后你浑身才会充满活力。好，那现在呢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充满活力的十二位参赛者他们在上一个回合积分赛的排名。来了来来来，你的声线是很厚实很高亢，这首歌蛮适合你的。失去了你，我就封你为女刘德华。歌声响起在身边，你压得住台，所有的动作都下在对的点。多少柔情多少泪，有娱乐性的一个表演，非常好，我喜欢。要不音质很好，你是可造之材。我觉得已经很用心在唱了。结合积分赛第一回合上下两场的排名，成绩斐然的两位是傅子文和伟伟，不尽人意的两位是马丽和郑丽芳。好，不管这个积分排名呢是高还是低，都希望我们的参赛者能够抱持着一颗平常的心，继续的奋战。今天要进行的是第二回合上半场的积分赛，那每一回合积分赛这个得到的分数呢会一直累积下去的。是，那我们每一个积分赛呢都会有不同的主题哦，最主要呢就是希望我们的参赛者能够如箭在手，如虎添翼，能够把他们的才能呢发挥到极致。当然这要有劳我们的四位导师了，先介绍导师。首先让我们来欢迎壮志凌霄队的凌霄导师，夏日之声队夏蔚导师，千方百计队的方中化导师，霞光四射队翠霞导师。好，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来欢迎三位评判嘉宾。首先欢迎的是资深音乐导师也是创作才子林俊杰，周黛兰，哇，永远是那么青春美丽。著名艺人林由发，欢迎三位。那当然积分赛的特点呢就是我们的参赛者都不会被淘汰，但是呢会有排名，所以我们的评判嘉宾呢将会根据以下的评分标准来为他们排名：音色音准、歌唱技巧、感情处理、舞台魅力以及可塑性，各占20分，总分是100分。好，马上呢就要进行的是积分赛第二回合上半场的比赛了。那我们积分赛呢都有主题，今天我们的主题就是70年代。对，看看我已经很久没有穿喇叭裤了，哎，好像还不够喇叭哈。你看得出吗？我的是什么发型？嗯，法拉头啊。我的就是阿飞头。OK。马上为您掀开序幕的是来自千方百计队的编号一宜萱，他今天呢要给我们带来秦浓意绵的电影歌曲《未曾留下地址》。
问，在咖啡店里偶然地看见了你，我忘了带钱，你带我付了，心里有许多感激。这一天有好多甜蜜，因为她有多美丽。时光像流水，匆匆地过去，我们钱是否就等于快乐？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我们结婚这么多年，我什么时候骗过你了？如果钱将带来诱惑，要不是你，妈咪也不会被抓。如果钱将迎来不幸，你可以为了钱不顾家人的死活。如果钱将改变你的一切，你将作何选择？多希望一切只是一场梦。四月九号晚上九点，八频道，给我一百万室友。主要赞助来自韩国全新上市的 Kevin Tie Edge 止痛贴，迅速有效的缓解腰酸背痛、肌肉酸痛、扭伤和关节痛。Kevin Tie Edge 八片装止痛贴，强效消炎，它采用了韩国专利科技，刺激性低，舒适透气。Kevin Tie Edge 在各大零售商店销售。Mead Johnson 以100多年婴幼儿营养学研究经验，独创 AnthraGrow A Plus 配方奶粉，蕴含 DHA、Beta Glucan、PDX 及 GOS， 让我们一同为您的宝宝开启非凡未来。AnthraGrow A Plus 配方奶粉，同时也提供 AnthraMeal A Plus 二段奶粉。Magnum Almond is expertly crafted. Ice cream with Madagascan vanilla, crunchy Californian almonds, and sustainably grown cocoa. I need somebody. Take pleasure seriously. Magnum, for pleasure seekers. 海马牌大优惠，新款海马牌 SIL 枕头，波浪形设计，软硬适中，优质海马棉制造，现已7折发售，每个12元，每人限购2个，快点来门市选购吧。对于糖尿病患者，我所吃的将影响我的血糖。Glucerna 含有低升糖指数，并提供全面均衡的营养。饮用 Glucerna 来简单替代一餐，我能更好的控制饮食。简单的选择，重大的影响。Glucerna 把握掌控权。Someone's mutating animals into monsters. You know there are other ways of dealing with people. Yeah, but that's no fun. Rampage.我一定要想办法，因为我一踢球膝盖就痛。Panadol Extend 能帮助我更好管理我的关节疼痛，所以我又能跟儿子一起踢球了。Crazy sale up to 90% off at Baker's Baby Fair in Southeast Asia. Shop till you drop on the widest range of baby products with lowest prices. 3 days only at Baby Market Expo 13 to 15 April.好痒啊，不要抓伤了你的手臂，要用无比膏。哇，真的不痒了。蚊咬、虫咬用无比膏，能快速止痕止痒。阿嬷小时候总会在你阿座旁边看她做饭，她会对我说你要出力才能把它磨烂。后来你妈咪也是听着我这样哒哒哒的声音慢慢地长大的。你要不要试一试？阿嬷，真好吃！你做的一定会比阿嬷做的好吃。
BioSkin 即时美白护理荣誉呈现。红星大奖2018最佳资讯节目入围的有现人一人行暖人心小当家民族味星期二特写晴天新马红星大奖20184月22号星期天晚上7点八频道现场直播红星大奖2018 UMES Group Motorway 一站式汽车服务 LG OLED Best Selling OLED TV Brand 星梦游轮全新亚洲豪华游轮品牌曾兄弟旅行社飞跃50就在曾兄弟 Siemens Beauty Rest Sleep Performance The New Performance 联合赞助 Milo NutriGen结合了糙米和燕麦的益处，两瓶给予你一碗燕麦的纤维，今天就来尝试吧。凡购买 Milo Bean 和 Milo Nutri-G 瓶装饮料，就能换取 Under Armour 商品。烟雨茫，逝水茫，相思路太长。看朝阳，送斜阳，让人愁断肠。我看是吓死吧，这样子看朝阳啊，送斜阳的。OK， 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来欢迎啊，来自于霞光四射队编号2的玛丽，给我们带来这首电影歌曲《烟雨斜阳》。
哇，我们现在黄金年华的舞台上打的是美女牌啊，真的，而且你看今天两个人打扮，哇，甜滋滋的。你唱的那首什么《为神留下地址》也是离谱的，像你这么美的小姐在咖啡店，如果我遇到你，我怎么可能不留下地址呢？我连 Instagram、Facebook、WeChat、WhatsApp 全部留给你啊！哇啊，你真是宁可杀。那个年代的男的很傻的哈，经过邂逅还没有留下地址，他是脑筋有问题。好，玛丽有发现到，你一般都是站在那边不大敢说话的。平常很少说话吗？他居然回答一个嗯，啊，算了算了，我们还是来听听看我们的评判老师们对于你们今天的表现有什么话要说好了。那我们请戴兰姐，怡萱在这首歌的处理上中规中矩，相当有你的韵味，只是节奏感跟这个故事的内容呢，可以再稍微加强一点，继续加油。好，玛丽，我更佩服你啊，当你忘词的时候，我要说赞。因为你完全都没有露出任何的破绽，我想很多人不知道歌词的人以为你唱对了，这就是歌唱比赛需要做到一点。我相信你继续努力，还有更好、更亮眼的成绩，加油！玛丽，其实，我只觉得，因为唱歌可能我们这个丹田气很重要，所以不管在低音、高音的时候，我觉得要控制的好一点。怡萱，我可能在唱歌上面的话，可能我会说的话，可能那个滑音的话，我觉得会有点生硬，所以注意一下。好，我会多加注意。谢谢，谢谢，谢谢。玛丽唱这首歌《烟雨斜阳》呢，第一的话，其实我觉得你的音色是非常好的。那可能的话，我觉得在台上的话，可能如果有机会的话，多一点磨练的话，我觉得就会更有那个临场表现，就能更在上一层。那感情当然可以再细腻一点点啊，因为可能有点紧张。好，注意一下。夏慧姐，你先，语气方面有点拖，就变成在音准方面是有一点差距了，这个需要再注意就行了。谢谢。那我们的玛丽好可爱哦，然后你那个一开口那个歌词我听不懂，听不到啊，可能你一开始咬就咬不好了，那其他是没有关系。怡萱老师，我听你唱这首《未曾留下地址》啊，你今天表现得非常的好，整首歌唱起来，我觉得你层次分明。说到玛丽，你今天真的是不是很紧张？一开口的时候，一阵烟雨就含糊的带过了，你每唱到最后一句的时候都在走音，所以你要注意这点，我相信日后你会唱得更好啊。好，谢谢老师，加油加油。怡萱很辛苦，谢谢你，因为他起初唱的时候他说忘了初心，他就去找了他的初心，找了一个初开始发现的初那个初心，做完之后有一些老师就说你的心太粗了，所以他又要再收再放再调再调，今天终于调到一点点。谢谢今天做得很好，谢谢老师的讲法，谢谢谢谢。对于玛丽来讲，她是完全没有学过唱歌，然后又没有舞台经验，这是第一次，他也没有参加过比赛，误打误撞的就来到这里，所以对他来讲，他的压力是比其他人大，比他的那个学习啊，要比别人多几倍，所以我想呢，今天当然呢，出了状况是有点可惜，不过也是一件好事。因为对于一位新手，如果你没有经过这样的磨练，你不会成长。很多时候我们跟很多学生说你临场不可以这样这样，他们做不到，不过我没跟你讲你自己做到，那就是你的成功。对不起，成功了。所以玛丽，你的优点就是你长得有一个娃娃脸啊，可爱，所以你做什么事情你不用担心人家会责备你。楚楚可怜。假如你迟到，为什么迟到？你只要回答迟到有错吗？好，大家都原谅你了啊，懂吗？是啦，来参加歌唱比赛真的是不容易哦，而且呢，我们这个比赛是属于高压力的一个比赛，所以呢，慢慢的学习好不好，就能够承受压力哈。谢谢。好，谢谢两位。斌哥啊，你想知道你在我心中是怎样的吗？哦。我在你心中怎么样？对啊，我觉得不重要啊。不过我坦白告诉你，你在我心中已经有两三年了，啊，住在我心里，你都没有付房租啊。哇，你只是变成包租公了啊。好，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一起来欢迎壮志凌霄队编号三的雪乐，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你在我心中》。
让我找回往日温馨。请你留下，不再远离，听我说句真心的话，在我的心中BioSkin 即时美白护理荣誉呈现，众星云集，震撼来袭，新加坡娱乐圈年度盛事红星大奖2018，出席的海外嘉宾包括港星任达华、佘诗曼、台湾名嘴黄子佼与露露，众多中港台及本地嘉宾汇聚一堂，精彩绝伦，绚丽呈现。红星大奖2018，4月22号星期天晚上7点，八频道、U 频道及 Toggle 现场直播。红星大奖2018 ，UMES Group、Motorway 一站式汽车服务、LG OLED Best Selling OLED TV Brand、星梦游轮全新亚洲豪华游轮品牌、曾兄弟旅行社、飞跃50就在曾兄弟、Siemens Beauty Rest Sleep Performance The New Performance 联合赞助。全能关节灵，灵活关节，现在购买还有刮刮乐送折扣。Someone's mutating animals into monsters. Sounding alarm. Stop. Oh, somebody sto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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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lease, somebody. Of course, the wolf flies. Rampage. Only in cinemas.购买79元安令产品，换取价值118元的 Coral Snapware 轻巧保鲜盒，促销至5月13日，送完为止。详情浏览安令网页。孩子们容易病倒，我该预先准备药物吗？我们可以先用 Lifebuoy， 常见的疾病都需要服用药物，因为细菌变得越来越强。Lifebuoy Active Silver 给你10倍更强抗菌保护。相同酒店，相同价格。哦，其实即使是同一个酒店房间，网上价格也千差万别。 Trivago 即时对比酒店价格，让你以最优惠的价格找到最满意的酒店。酒店 Trivago。 不止悦人享受，更是美味好滋味。您的超值全餐只需5元，就在麦当劳。哦，1块钱的水呀，非常顶的卡地。不愿意无助啊，一只巴的衣裳，还个纸袋食物，适合男女老少。社会暗讽街长，你们还不来唱？要把歌唱好，赶快来丢脸。丢脸卡拉，永远 OK。我随时随地都能做好准备。
面对生活中的一切。多亏有了 Duolac 益生菌，健康由肠胃开始。Trust your gut, trust Duolac。爸爸，你看这个月家里的电费又涨了。别担心，我们的幺幺发咖啡店已经转用 Plus Power， 费用呢已经下降了。你怎么知道的？家庭用电呢也能转到 Plus Power， 能省不少钱哦。这么棒啊！好啊，那告诉我朋友。还等什么？今天就转到 Plus Power， 节省电费。免费试用，签订三个月期，立即享受一个月的免费电力，请浏览 safewithplus.com 开始节省电费吧。即使是合适的假牙也会感到不舒服，用 Polydent 粘着剂，它固定假牙紧贴12小时，并可阻挡食物残渣。 Polydent 紧贴12小时。Chop Table 呈现王静、邓丽君《我只在乎你》演唱会，邓丽君金曲百听不厌，5月1日晚上7点半，名胜世界剧场 Cystic Domain。全新 Nestum 瓶装营养饮料，全谷物混合牛奶的便利餐，营养成分相等于一颗蛋的蛋白质，一杯牛奶的钙质，以及全谷燕麦与糙米的纤维。Nestum 瓶装营养饮料既方便又营养，正是生活忙碌的我们所需要的。Hi everyone！ Good day！ 现在就随身携带全新 Nestum 瓶装营养饮料，你的最佳便利餐。斌哥啊，现在的人求婚呢，有两大元素不可或缺。一个呢就是婚戒嘛，对不对？另外一个呢就是一大捧的玫瑰花。是，因为玫瑰呢代表爱情。而且玫瑰的树木啊也有它的意义的。啊，情史丰富的你，请解释一下吧。比如说，一支玫瑰就是代表我心中只有你 ，Only you。Only you、那三支呢就代表 I love you， 我爱你。I love you、yeah.。那33支就表示爱你30生30世。哇，好长久。那还有没有？有99朵的话，代表天长地久，长长久久。哎，你不是也曾经送人家99朵玫瑰吗？你太小看我了，是999朵。哦，那有没有更长久啊？Oh, sorry， 对不起，我看还是来听听来自于壮志凌霄队编号4的娟娟给我们带来这首歌曲《可爱的玫瑰花》。
就像爱他。哦，美丽的玫瑰花，哦，可爱的玫瑰花，我就这样地爱上他。好，我们这个回合呢，选曲是这个七十年代哈，是七十年代歌曲。不过我倒觉得，学了这首歌，我真的我那个年代我没有听过，可能我孤陋寡闻了。谁唱的？我是在2000年代才听的，就是王菲版。哦，王菲。我也不知道是邓丽君曾经唱过。是，可能是那个年代，不过没有红起来了这首歌啊。对。是你要记上一功。啊，你把它从这个里面挖出来，让我们知道原来这首歌也是七十年代。娟娟倒给我眼睛一亮，因为上一回合她还是穿得很老成持重的，可是哎，脱胎换骨变成萧芳芳，有些动作呢哈，好像大 bus 这样啊，那种什么大 bus， 有几个大 bus 的动作出来。OK， 好，那我们就来看一看我们的评审老师们觉得今天他们的表现如何。雪乐在尾音的处理上面，我觉得你做了很多，我觉得很有创意，而且你的尾音的一些做法，那种尾那种表情其实是很好听的。另外一方面的话，可能你选这个版本的话，可能要注意，因为他走那个12/8拍的那个节奏的话，字的那个轻重音其实排列要很要清楚，要不然听起来你常常在一直念，所以好像每个轻重音都没有正确，所以当字很多的时候，其实要注意那个轻重音，好不好？谢谢，谢谢。娟娟，你一出场的话，你那个能量很好，节奏感可能方面的话，轻重音的话，我们说要有点弹跳性，因为你才可以制造出它有那个舞曲的感觉，好不好？谢谢。好，谢谢。雪乐啊，我觉得你今天这首歌呢，感情的处理方面相当的不错，唯一我觉得你高音的部分有点勉强，可能是因为王菲的版本，所以你唱的好几个地方，像真心的话、真的爱你、请你留下，那些地方都会让我听出有一些破绽，就是音准不没有办法到达，我觉得这些地方你还可以再考量一下。那娟娟出来给我的感觉也是你真的就是活泼青春美丽，可是我觉得你在唱快歌的时候呢，你会一有节奏感的时候动嘛，啊，就会那个音准就也不见了，所以这一点可能你在跳的时候呢，你还要再继续的练。我自己个人觉得，可能雪乐的这首歌，你在我心中可能王菲的比较难唱吧，你给我感觉有一点点力不从心。那么可爱的玫瑰花呢，就 cry cry， 然后也有忘词，那基本上呢，就是感觉两位都非常不错，而且你很青春活泼，继续努力。谢谢。雪乐今天又恢复到你的那个可爱的样子了，好好看。上一次比较成熟了啊。我是觉得选歌要小心，有时候你的音律，如果你的音律没有这样广，你选那么高的歌的话，是真的很吃力的啊。然后娟娟也是一位新手，你也遇到一些我说过的学习中需要磨练的，就是忘词啊，你也一样做到啊，能够让人觉得说，哎，很快就带过了。这个也是一种学习，所以我今天看到你的进步了，恭喜你。谢谢老师。雪乐哦，恢复你的超级无敌美少女的样子了哈，漂亮漂亮，我最喜欢你的在台上那个靓丽。不过你选歌真的要很小心，今天这一首我就觉得你有力不从心，真的有那感觉，不过无伤大雅。我觉得其实要用你的老师的话叫无伤大雅，你还是这样美丽，你唱歌还是娓娓动听。谢谢。对，然后另外一个超级 cute 的女孩子，哇，我跟翠霞都很喜欢你这个打扮，很漂亮。不过我最喜欢你就是跟尤发一样喜欢的可爱的玫瑰。Cry， 你没有听到你的 cry， 还有我哈，我又啊，我其实，在台上哦，如果你抽不到最好，你唱到很让人家记得的那种声音，也是蛮可爱的。加油加油！学磊，我是相信你是会把这首歌唱得很好。如果你听的是邓丽君，你的音域跟邓丽君是可以打得到的。还有娟娟，我真的是，如果从前面到现在把你比较起来，我都真的是不认识了，因为你实在是完全改变得太大了。就是真的要注意你的歌，因为歌在啊，或者是那个啊他的时候，在尾音的时候，可能是动的关系，快要撑不住了，然后已经陷到你的喉部的位置，就有点含上来了，所以这个东西还要再多练。谢谢老师。
这两位都是我的心爱，我的最爱，因为两位都长得非常漂亮，而且歌艺在我调教之下，我是觉得他们都是在进步的。尤其是雪乐，你每次唱一首歌你都有铺陈的，都有渐进式的，怎么去利用那个歌曲的音乐，怎么样去抒发，把这首歌给唱好，这是我佩服你的地方。还有说到娟娟呢，虽然唱的地方还有待进步，但是你整个人在舞台上，这个舞台是属于你的，你热力四射，你把这个舞台给热起来了，你自己也很非常的 enjoy， 所以我们再次努力好不好？好，谢谢你们，谢谢老师，谢谢，谢谢你们好运。二度来参赛，而且两次都跟夏慧导师共结师生缘的，这个夏日之声队的编号五黄景贤，他是比较擅长演唱新的歌曲。是啊，可是我们的黄金舞台呢，就是提供一个给大家磨练的机会，也是不断的去学习一些新的事物。那今天呢，他就给我们带来一首天真无邪，但是呢又凄凉悲婉的一首歌曲《纯纯的爱》。笑也好。
让你时尚加倍，购买两包 Milo 赠送时尚背包，四种款式存货有限，马上抢购。BioSkin 即时美白护理荣誉呈现，红星大奖2018最佳综艺及资讯节目主持人入围的有陈凤玲《一人行暖人心》，郭亮《听我说》，钟情阿嬷来做饭，李腾线人，全一凤不一样的旅店，红星大奖20184月22号星期天晚上7点八频道现场直播，红星大奖2018 UMES Group Motorway 一站式汽车服务， LG OLED Best Selling OLED TV Brand 星梦游轮，全新亚洲豪华游轮品牌曾兄弟旅行社，飞跃50就在曾兄弟 Siemens UTRAX Sleep Performance The New Performance 联合赞助。Shows now on sale. Book at marinabaysands.com. 男士与女士营养需求各有不同，男士需要更多维 B5 帮助脑部健康，女士需要 Lutein 有助眼部健康。Centrum 专为男性女性量身定做的全面营养，全新 Centrum 男女加强配方，让您活出精彩。Centrum 特价只限 Watsons。肚子胀风用吉祥牌如意油，小孩胀风肚痛妈妈都心疼，快给他用吉祥牌如意油。我好多了，我刚才还不愿意。吉祥牌如意油大人小孩都适用。 He's the biggest brand. He's the biggest one. It's not the best. Oh, it's very huge. I see a lot of famous brands. Really make you excited to come. All the booths are spacious. Great discounts. Really great deals. I love mommy. Yeah, I love mommy. You all love mommy.谁能想到80多年前 Dr. Minoru Shirota 发现的一种菌株造就了 Yakult 的诞生，数以亿万计的超强益生菌有助于抑制肠内害菌的生长。自1935年深受信赖， LKC Shirota 菌株为 Yakult 独有，至今 Yakult 依然帮助保持消化系统的健康。 Yakult 意义超强，源自1935年。Plant 39咖啡因洗发露使用后，许多女性发现脱发明显减少，尤其在洗澡或梳头时。它最受欢迎的女性顾客群体都超过40岁，各大药妆店、超市或药房均有销售。Plant 39德国销量第一的女性洗发露。Someone's mutating animals into monsters.You know there are other ways of dealing with people. Yeah, but that's no fun. Rampage. 对于糖尿病患者，我所吃的将影响我的血糖。Glucerna 含有低升糖指数，并提供全面均衡的营养。饮用 Glucerna 来简单替代一餐，我能更好的控制饮食。简单的选择，重大的影响。Glucerna 把握掌控权。阿嬷小时候总会在你阿座旁边看她做饭，她会对我说：“你要出力才能把它磨烂。”后来你妈咪也是听着我这样哒哒哒的声音慢慢地长大的。你要不要试一试？阿嬷真好吃，你做的一定会比阿嬷做的好吃。给我100万还有4天。来自壮志凌霄队的编号6陈明水，评判团给他的评价就是说他的声音厚实，有架势，但是呢欠缺一点柔度。是，那不晓得今天呢他能不能够刚柔并济的呢把万沙浪的成名曲给诠释出来。一起来听他演绎的这首《风从哪里来》。
参赛者刚好都是戴帽子的哈，是啊，是希望戴帽子得分会比较高一点，是不是？好，纯纯的爱啊，景贤是。像七十年代的歌，会不会比较能够得心应手呢？对，比较适合我这年代的。这个七十年代其实也很讲究这个咬字哈，这个字正腔圆的，所以你一开口，我们就啊，为什么？可惜，纯纯的爱不是纯纯。那就变纯纯。金大哥，我知道你会讲这句话。好，那我们就来看看我们的评判老师们介不介意，好不好？来，尤发。其实我觉得唱歌啊，语音还是真的很重要的。但是有时候我们很难去要求，像刚才夏慧老师说的，有些时候你让他去注意这个发音的时候，他可能就会忘记了他要做些什么东西，就倒不如让他自然的好，就是这样。但是我就觉得，感觉好像在唱的时候，偶尔那个声音很飘，飘到好像给我感觉说。不太实。至于哎呀，风从哪里来，我都没有话可以说了。歌没有问题，我就只觉得说那个节奏好像有一点点问题。景贤，你今天这首《纯纯的爱》，其实最难唱的那两个字就是第一句“纯纯”。很多歌手以前唱的都不准，所以你不用太心虚。我在听你唱的时候，我觉得是很顺、很舒服，然后这首歌的感情。达到了，然后听起来让我觉得很自然，你就已经今天的表现是非常非常的好。好，谢谢老师。明水虽然舞蹈不是很好，可是我觉得有改变就是一种突破，有突破就有惊喜，对不对？继续加油。谢谢老师。景贤，我就觉得你的声音其实是它是有点厚度的，可是我就觉得你在唱的时候，反正我觉得那个高音区反正一直在往上飘，变成你的爱反而是啊，所以听起来有一点点那个味道就没有把它压下去，好不好？注意一下。好，谢谢老师。明水的话，我觉得既然你的声音很大的话，你不需要去练渐强，
你反而就是说的话，你只要开始比你普通的歌声小声的话，然后你唱到你的普通的声音，它就渐强了。景贤，我觉得你今天唱得很不错，气息也控制得不错，谢谢。来到明水，我是觉得一位歌手站在台上选歌很重要，只要你选对歌曲，50%掌握在手里，其他的50%就是要靠你临场怎么去表现。所以今天你的50%已经拿在手上了，那是好事，恭喜你。景贤声音唱这首歌也是很好听，不过觉得你在唱一些高音的地方，你的脸的那个表情多到我真的有点空的感觉，所以我觉得你可能要去看一下录影。其他的我是觉得今天做得很好，明水也很可爱，这样本来他是要抛帽子了，一抛就中凌霄大哥了。不过我跟他讲不要抛，因为你的节奏不好，他中下回。所以在唱歌的时候那个动作记得他们所讲的，因为我们其实也在听陪审给你们的意见，所以我觉得我们也在学习当中，大家在成长，我们是一个团队。谢谢景贤啊，你今天是真的比平常之前更好。我也是每次在练习的时候看到你的表情这么痛苦，我说有这么辛苦吗？唱那么高音有这么辛苦吗？所以你看啦，今天被抓出来了哈，其实没有那么吃力的了哈。所以这一点我们就要再加强，再练习。我们也要谢谢评审老师给你的评语啊。好，加油。景贤，纯纯的爱你选对了歌，所以你就成功了。所以刚才我听你唱这首歌，我觉得比上个星期你的《意难忘》唱的好的千倍以上，所以我是觉得你选对歌就是成功了一半。再另外一个成功呢，就是你的校会老师如何的教导你，你会听话的话你就更成功了。哦，谢谢老师，谢谢老师，谢谢。不会，我是讲真话的。OK， 那说到明水呢，刚才一出来，哎，怎么一个老 cowboy 站在前面唱歌啊，穿的这个样子，让我真的意料之外。那天你在我那边，你说你要穿牛仔裤啊，什么什么这样的打扮，我就哎，也不错啊，也是另外一个风格。所以我就借着这个外套给你穿，对不对？我就是想问你有没有借什么衣服，还是卖什么衣服给他？没有，不卖。要拿50块吗？不卖只借。没有，我不卖。啊，是借的。但是如果你今天拿高分，我送给你。好，听到了。谢谢老师，有很多人都听到了。这是可以不用花钱的。如果你拿不到高分，要还50块呀。也不收你的钱，他真的很释放了。好，我都跟你讲，你整个外形都改变了，你整个人很自然，我觉得不像以前唱歌这么拘束了。所以在舞台上，在黄金舞台上，就是要这样慢慢的磨练，把自己磨练成长起来，知道自己的歌艺在哪里，不要光听别人怎么说。哦，全部在你的手上，50%、100%都是靠你自己的，我们只能辅助告诉你要怎么做，那你听得下去，你自己去吸收，那你就成功了。 OK， very good。 谢谢老师，谢谢老师的指点。好，那个就是衣服也让帽子不是你的啊，帽子不是我的，裤子、衣服和内裤是自己的。好，那我们的这六位参赛者呢，都已经在我们的黄金舞台上面呢奔放，然后呢已经逐梦了。到底他们今天的成绩如何呢？在我们看他们分数之前，先让我们来回顾一下精彩片段。在这首歌的处理上，中规中矩，相当有你的韵味。其实我觉得你的音色是非常好的，无伤大雅，你还是这样美丽，你唱歌还是娓娓动听。今天看到你的进步了，恭喜你。听你唱的时候，我觉得是很顺，很舒服。来得及，你整个人很自然，我觉得不像以前唱歌这么拘束了。好，
好，我们都已经看到他们的精彩表现了。那现在呢，我们就要为大家公布啊，我们这一个积分赛第二回合上半场的成绩。是，来看看他们这个分数的排名如何，请看。好的，最高分是80.5分，最低分是76.4分。我们从第六吧，那就是最低分，就是今天谁垫底的意思。是，到底是编号几的参赛者？请看，编号2，玛丽。接下来呢，我们就为大家公布排名第五的到底是哪一位参赛者。好，请看，他就是编号3，雪乐。接下来呢，我们就为大家公布哦，78分的得主就是排名第4喽，到底是几号？4号。哇，很多人猜4号哎。好，现在请看，他就是编号5，黄景贤。好，那接下来呢，我们要为大家公布的呢，就是排名第3，获得78.2分的到底是哪一位参赛者？你们猜？猜几号？听不到。来乱喊一下，几号？4号。好，我们看看到底是不是4号，请看。对，就是编号4，娟娟。好，现在要公布的是最高分的，好不好？好不好？好。最高分是编号几？1号。一还是6？是编号1的怡轩，恭喜你，恭喜恭喜！哇，表现都非常棒哈，是，不管谁分数高谁分数低，你们都是很棒的。是，我觉得每一次的这个比赛呢，只要有进步，那就是可喜可贺的一件事情了啊。好，那下个星期呢，我们要进行的就是积分赛第二回合下半场的比赛，要继续收看哦。是，谢谢四位导师，要谢谢我们三位评判嘉宾，谢谢，更要谢谢在家里的观众还有现场的观众朋友们的支持。下个星期同样频道同样时间继续收看黄金年华之斗歌敬意，乐龄有活力。今天呢，我们要进行的是积分赛第二回合下半场的比赛。他很投入，很激动。我只是觉得有时候太激动了反而会不好。单身，你整首歌是闭眼睛还是有开眼睛？半开半闭哦。可是你开，我们不觉得你开。我爱你。我还以为这是亲身的体验。没有每期都这么惨了。进行的是积分赛第二回合下半场的比赛。他很投入，很激动。我只是觉得有时候太激动了反而会不好。单身，你整首歌是闭眼睛还是有开眼睛？半开半闭哦。可是你开，我们不觉得你开。我爱你。我还以为这是亲身的体验。没有每期都这么惨啊。黄金年华之斗歌敬意，星期五下午3:30。8频道。